再也不分开，这样你就永远属于我了。陛下今日一早就去了王陵，他一答应，过几日以王后这里安葬令箭。过几日？怎么了？没事，但愿他不要食言。朝中大臣们原本都在担心，陛下会为一人而弃一国，如今也都松了口气。多少爱终究而不得，朝夕被缘却勾勒，回忆不可。叶将军，说句真心话，如果可以，我希望陛下不再是陛下，只有这样他才可以离开这个伤心之地。伤心之地？是啊，王后死在了这里，陛下看见怎么能不伤心呢？是啊，一个人失去了他最爱的人，却还会永远地被困在这里，放眼望去，一花一叶，一草一木，如同凌迟的刀片一般，一刀一刀地刮在心里。还记得没路过爱心成功。叶将军，我知道你也失去了最爱的人，无论是你还是陛下，这段时日都会很难熬。你我初见时刻，这一眼灵魂被附上枷锁，指尖残留你的温柔。你曾答应过我要带我一起回家的，逃不出宿命的规则，如今这里再没有搅扰我们的旁人，我跟你回去，你带我去看那片湖，去看你看过的星星。我和你再也不分开，你只属于我，我也只属于你，世事变幻，矢志不渝。这一次我们一同遵守承诺，这样你就永远属于我了。叶星武，我们一起回家。